我来一整天了，吃点东西。哇，泡芙哎！凑合吃，也只有这个。嗯，好吃哦。嗯。反应那么大干嘛？嘴角沾了奶油了。我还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反应那么大干嘛？嘴角沾了奶油了。应该是我想多了吧。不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什么脸呀？我来你这吃个饭，你就不能假装开心一下吗？哎呀，这别说假装了，你这态度表达得很明确了啊！刚刚晃了个神儿，就这样。晃神儿？为什么？你跟陆晋吵架了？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谁的错误？怎么起来的？不是，你一下问这么多个问题，我要回答哪一个？按顺序回答。你下班了不回家，你来我这干什么呀？你这什么态度？舅舅来看外甥女儿，需要理由吗？你爸不是来找我还钱的吧？也可以。我最近 ……No！啊，舅。谁呀？这么晚的？谁呀？怎么是你啊？我昨天看你走得匆忙，我怕我做错了什么，惹你误会，赶紧过来赔礼道歉。啊，没有，昨天刚好家里有急事儿，我就先赶回来。真的没有生气吗？没有生气，我是这么小气的人吗？奶奶，谁呀？啊，小舅舅，是我。昨天我看是男特别爱吃泡芙，今天特意买来送了。小舅舅要不要尝一尝？别叫的那么亲。啊，坐吧坐吧，吃饭了吗？不用，我吃过了。坐吧坐吧。前两天你们俩才见过面，怎么昨天又见面呀？啊，小陆总，你这么爱找我们家楠楠呀？小舅舅放心，昨天是楠侄去我那儿玩。放心，我当然放心了。我们家楠楠呀，从小就爱串门。哎，我们那美食街的老邻居，没有一个他没去过的。我对他太放心了。倒是你呀，你有这么挤兑我的吗？好，我不说你，我说你，小陆总，谁呀？这大半夜的要您的快递。是我的快递，我去开。请您签一下字。谢谢。给你的。什么呀？打开看看。这车，老舅，你看这个车可溜了，这，哦。你先吃饭，一会儿我帮你装。不用，我自己可以。是吗？昨天不知道是谁把我的杯子都给撞倒了。我都说了会赔给你的，你还在那说。
你们他这么诚信。哎，泽南，我在楠楠这儿呢。医院，你怎么了？哎，好，你别着急啊，马上过去。楠楠，泽南急性肠胃炎在医院，我赶紧去看看他。哦，赶紧去，赶紧去。小陆总，你也没事，咱俩回去啊。这大半夜在一个女孩家不合适，请小娇娇放心。张完我就走。路上小心啊！知道了。马大干。哎，我帮你，你猜错了。我可以。哎，你要先猜这个。陆征，对，就是这个名字。他是我弟弟，怎么了？我刚刚在楠楠家碰到这个男孩了。而且据我所知，最近楠楠一直跟这个男孩玩在一起。好的，谢谢。我来帮你，这个应该装在这儿。这车多少钱？你微信发我，转给你啊。好啊。喂。哎，楠楠，在家呢。在家呀，怎么了？一个人。对啊，自己一个人。你打电话有什么事儿吗？没事儿，就是想你了，想听听你的声音。嗯，那你多久回来呀？过两天，手头上还有一些棘手的事要处理，所以还有两三天啊。嗯，那好吧，那你注意身体。那我先挂了，拜拜。